知道是不是阿台，事实上在去论文口试的时候，他就心就有一点点，就是不是应该说你去台东的时候，你感觉到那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重要的转折点，但他没有转折，可是在你已经有一种动力说想要去改变，可是你在另外一方面，你表现在你的论文里面却还是原来支持的样子，刚好阿花夏连青给你一个回应之后，你就还就这样子，可能就是照着那个模式，就这样把它写下来了，照着去台东的模式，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子的。那我这边另外想要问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刚刚有讲到，就是说你说把这些东西写出来之后，好像就没有那么可怕了，尤其是在经过一些人给你的回应，同学，然后再加上说，事实上有很多人，他们的东西感觉上是比自己还惨的，所以你就这样子会就会让你能够去把它写出来。那如果说我不知道，如果说我们如果对我们自己来说啦，好像对我来说，我如果觉得我要把它讲出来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的话，在方法跟技巧上面，是不是我们试着去写一些东西的时候，把它也像你这样子去做一些省思反省，然后把它自己记录下来，写下来之后，然后就像日记一样，然后也许去跟不同的人去做分享，然后去做分享之后呢，然后当然这时候就是一个支持的一个群体，然后给自己一些给自己一些反应之后，然后再来去做一些作为其他的参考的依据，像是不是能够让自己在面对一些东西的时候更不害怕，更有安全感，更能够去把自己给把一部分给摊在外面这样子。你不知道你是不是可以，我不知道这样是不是一种方法，这是我的一个问题啦。我觉得是其中一种方法。每个人书写的状态，或者他可以越写越多的状态，应该是不一样的。我看我的同学写的状态都不太一样，那有的人就是噼啦可以一直打那样子。我记得美珍就是那种状态，然后他可以彻夜不眠这些。然后我觉得我的睡眠品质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如果我没睡饱的话，我第二天就乱七八糟了，我一直都这么认为。然后我的确是写一部分，然后写一部分，经过同伴们的回应跟支持了以后，我觉得支持好重要。如果我一开始写出来的，然后大家觉得给我噼里啪啦比较不好的回应，或者说我写的并不是那么的让他们有感觉的话，我想大概就写不下去。这是我的第一个。所以我那些伙伴们非常棒的地方是，他们给我的回应是我写出来的东西对他们来讲是有感觉。我觉得里头还是回应着说，其实我需要别人的肯定跟支持，就是我做的任何事情，我一直认为我有这种东西存在。所以我第一次写出来的这些故事呢，当我的伙伴们给我的感觉是他们读起来很有感觉的时候，就啊，原来我的故事也值得给人家看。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而我的故事常常写了以后，会有人回应说哪一个部分他觉得他读不太懂，那个时候我自己嘴巴说了一些了以后，我发觉我的说的能力不好，所以我常常说的时候我自己觉得里里拉拉的，因此我回来了以后，我会自己继续把它说得更清楚，说得更清楚的时候，慢慢的就会差成说有些本来自己不想说的，突然觉得如果不说的话观众会看不懂，然后我就觉得先写出来吧。因为我的同伴们常常说的一句话说，先写出来再说，写了以后如果你觉得不要给别人看，你自然可以把它删掉。所以我是在这样子的一种状态之下，就是先写出来吧，一片一片就写出来，我是这样子，就是被他们骗出来。我不知道别人，可是我常常觉得我是一个很懒得动笔的人，除非让我觉得很有感觉，否则我很少写。我觉得阿台是有一个转折的，就是说在早期的，所谓早期应该就是说他的论文开始转向写自己的故事之前，那个时候我记得阿台自己有讲过，说他不好像说不擅长写自己的故事，而且也听不懂别人的故事。你好像讲好多人的故事，为什么他觉得很有感觉？其实我连懂都不太懂，我觉得那有什么好值得难过、伤心或快乐？我觉得那没有什么。我常常是这样去看别人的生命。
而且之前他写的东西都也比较理性，比较冷，对。其实我接触阿台也没有，几乎都是那种比较孤岛版之后啊。对对对对，然后其实我的感觉是阿台是一个很理性的人，所以我现在就是我觉得说为什么你会想要把这个东西，把你自己的故事，我觉得在我们常常哦就不太喜欢在大众面前去呈现我们自己，一方面是这样，然后后来呢隐藏到我们可能也不了解我们自己到底是什么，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或者是我们在做什么，不喜欢做什么，人家讲这句话对我们的感觉是什么。可是阿台把它写出来，那我不知道，就是其实如果阿台不写，我就会觉得这个人是很理性的，然后做事很果断，很利落的人。他写出来的时候，我的感觉是我在看的时候是很快，然后觉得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就是感觉很贴近。那虽然跟你不是就是常常见面或者聊天，深交没有很深交，但是就觉得说，哎，我了解这个人他所说的一些事情。那我其实是想说，我想问的是说，这样把你自己把它描述的这么清楚。他对你在做事情方面，或者他对你的影响是什么？你的改变是什么？你觉得你把自己写得这么清楚，然后摊在面前给大家都知道。我觉得哈，我不晓得是不是把自己说得很清楚，可是我是从那上了研究所，然后跟阿花这些伙伴接触了以后，发现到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要很实在。就是说，如果你对自己或对别人都不实在的话，其实那个事情很多时候当然是可以很顺利的进行下去，但是也有很多时候会搞砸。例如说，我其实可以很理性的跟很多人高谈阔论很多大道教育的理念，而且那些说出来的话哈，例如我说对孩子其实要用一套交朋友的方法，然后获取孩子们的认同，这个时候你带一个班级才能够很好带，诸如此类的话，我可以噼里啪啦一直说。然后我是现在才意识到，说我那个噼里啪啦说其实都没有思考，我就能够一直说出来，然后可以让很多人点头。我太太说她就是被我这些高谈阔论骗到的，因为我第一次遇到她过了几天，然后我就跟她一起打网球，然后她说你要不要帮我摄影，她就好。然后我是在打网球的那一天里头，常常坐在那是网球比赛，坐在旁边就跟他聊，然后跟他聊很多教育的东西，然后我就一直说一直说，然后他就被我骗，他觉得我很厉害这样子。举这个例子是说，我其实可以一直谈这种大道，可是，在看自己的时候，如果也是循着我那样子的状态，就是说，我说我自己就开始噼里啪啦一直说，没有经过思考，我发现那些好像都是造假。造假的意思说，我很快说出一个别人以为的我，但是那不是实实在在的。然后当我是在写故事的时候，才慢慢的意识到说，哪一个片段是我没有思索之下写出来的故事。然后如果我发现到那一个片段是我没有思索，只是为了完成一篇文章而写东西的时候，这个东西好像也是因为国小训练出来的，常常是在十分钟半小时之内写出一篇文章，然后很快的就会起承转合，就出现了布局。我觉得我这方面非常非常的厉害，所以我在打我的故事的时候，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我常常噼里啪啦就出现了一片一段，然后后来发觉那一段没有感觉，还有那一段里头再重读一次的时候，发现有一些其实不是原来我的样子，然后我就把那一段删掉重写。重写的时候就很痛了，因为我就要开始想，那我真正的感觉跟我是什么，然后就片一片慢慢的打出来。然后这样子打出来的时候，就一直觉得很有感觉，甚至很多时候是想哭的。然后我觉得对了，那就是我要的样子，我是这样子。然后常常删掉自己写过的东西是非常多次的，因为我会不由自主的又进入到一下就完成一段的状态。然后完成一段了以后，我的写作是常常完成一段大概十分钟，我就一定要离开座位，
我没办法一直打下去，然后离开座位就要喝茶、啊、看一下电视啊，然后跟我老婆聊天啊，然后坐回来读的时候，哎，那一段不是我要，我又删掉，然后就重打，然后慢慢的让我感觉到，只有真正的静下来，很真实的面对自己，那个时候才是自己要的东西。然后开始面对别人的时候，如果我又噼里啪啦一开始，我会常常警觉我是不是噼里啪啦一直说话。如果是噼里啪啦一直说话的时候，那就代表那些话很多很像写文章一样，只是为了交代说出来的话，里头很可能并不是真的自己心里面想的东西。所以我有时候噼里啪啦跟阿花说过，噼里啪啦跟美珍他们说了，说完了，我就会注意他们的表情，哎，发觉到他们面无表情，我就知道完了，刚刚说的只是应付式的东西，我就试着重说。然后后来我跟那个论文里头才有想发觉到，其实我是在写论文的过程当中学习真诚的面对自己跟别人。我不晓得别人，可是我发觉原来我欺骗我自己跟别人非常久，然后那个欺骗我不觉得是欺骗。对，你可以很有自信的就这样子。如果你不去，我说你讨论的那个，就是你后来把自己呈现出来，我就我的感觉说，假如你没有把你这个部分写下来的时候，我是觉得阿台是很有自信的，然后他所有事情都处理得很好的，他完全 OK 没有问题的，一切掌握在我手中。对对的感觉是，就是你会说很多大道理的那种。对，然后当下就是我们旁边听也觉得阿台就是这样子的。那我还是要回到我的问题，就是说刚刚阿台你提到，就是说在阿花的这样的团体里头，就学会真实的面对自己，或者是真诚的要面对他人或者一些事。这样，这样的改变可以去做什么？可以改变什么东西？为什么需要这样？为什么阿花的这样的团体里头，真诚跟诚实，就是去对待自己或者别人是非常重要。我先说，其实我们活在这个现实的社会里头，很多时候你还是在盘算，我至少我还是在盘算，我会清楚面对哪一些人，哪一些表面化是很重要的。我不可能在任何一个时时刻刻的人物里头我都真诚的，那会死掉对我来说。但是我觉得人跟人的互动真诚的确非常重要。譬如说我在交朋友的过程当中，早期的我其实都尽量让别人觉得我是一个很好相处的人，是一个很圆融的人，然后是一个懂事的人，但是我自己真的想要的样子就不见了。以这次校长遴选事件让我产生很大的冲击那一件事情来说，里头教师会的很多成员们都是我的伙伴，可是他们后来的想法跟一些决策跟他们的行动很多都不是我要的样子。当这个时候呢，我压抑着我自己，没有让我自己很真实的声音说给他听的时候，在最后我突然不跟他一起行动了，他会觉得我背叛他。那个时候我会觉得说，其实搞到最后你还是一个朋友都没有。那我后来慢慢试着说，那我就呈现我自己的样子吧。我突然感觉到，当我出现我自己样子的时候，反正我已经没朋友了，你想要跟我在一起就跟我在一起吧。如果你看到我这个样子不爽就走，反正朋友就是这个样子。我慢慢感觉到朋友就是你真实的表现，然后喜欢你这个样貌的人自然就会靠过来了。我后来是尝试着这样子去跟其他的人互动，然后发现没那么惨啊，而且这样子反而更容易交到好朋友。所以这又让我所谓的正增强吧，这个东西让我觉得说，其实真实的面对自己跟别人的时候，至少对自己是舒服的啦，然后对其他朋友来讲说，你这个人也变得比较好相处，而不会好像莫测高深，搞不懂你在干嘛，怎么好像看起来好像是蛮好相处的，可是实际上又好像保持着距离。我觉得后来我觉得我其实也常常让朋友觉得有这样子的感觉跟面貌。那我现在其实还是不时的会复制以前的样子，包括我说话的时候其实有时候还是噼里啪啦一直说，但是会越来越常停下来，我刚刚是这个样子哦。然后包括交朋友的时候，我会尽量提醒自己说，我不要又变成复印别人的样子，我就做我自己。因为你目前的生活状态，我想要
问一下英英，就是说你为什么会刚刚好像对那个问题是，因为你问了两次，啊、哦嗯，那你在你自己的经验里面，你对于说你把真实的一面，就是让它出现这个东西，因为你刚有一种疑惑，就是好像是说，它好像是会。不见得那么理想，还是说有点危险吗？还是什么？你好像隐含着有某一种的，你在问这问题的背后带着某一种的担心吗？还是？我觉得啊，就是，也许我是想要真诚的面对自己，可是如果我不去探索的时候呢，也许我看到的是假的自己。嗯，对。然后我发现其实阿台的身上我看到的部分是，其实他如果不去探究他自己，他其实应该可以是很 OK 的。他在我不知道就我们来看的时候，我觉得阿台的很有自信啊，然后他是可以这样子过下去，对，可以这样过下去，也是很棒的。如果没有遇到阿花夏雨欣他们的他有说过，他说他觉得很害怕，他有一阵子在那个探索的起始的时候，他说他很害怕，因为他不晓得这个蛙往前走会碰到什么。我会觉得，如果我是阿台的时候，我会觉得说，我会不会入错海？就是后悔，会后悔。因为其实我如果不去探究我自己，我其实是很 OK 的。我的教书的生涯，我也是可以很有自信的去面对的这些东西。嘿，但是。因为我觉得他给他的外表给人家看起来就是很多的事情他是可以处理得很好，但是他说他有没有不真实去面对别人或者这个团体，我觉得刚开始的时候阿台可能觉得我也是很真实的去面对那个部分，这就是我刚刚讲说，我虽然说我是很真实的面对我自己，可是这个真实如果你不去探究的时候，它到底是真的真实还是假的？我觉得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已经长到就是这样子的年纪的时候，很多时候已经忘记自己真正内在的感觉是什么。原来人家讲的那句话，实际上会刺痛我们。原来我很在乎他做的那一件事情，但是我不去想，我就不会有问题。有一个諮商的说法说，没有坏的东西，你不要去修它。修了很可能本来可以用的给你修一下就坏掉对啊，为什么会问这个问题，对，因为我会觉得我可能我不是一直就是我的行动研究也是就是这样旁穿插这样子所以呢其实大家可能很习惯什么是行动研究，阿花的团体行动研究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我觉得大家都很清楚。那其实就是国斌他刚刚问了一个问题，就是说啊，你们的论文都是这样写的吗？做行动研究一定要去探究自己内心的那个部分，那个就是要很深刻的去探究吗？嘿，那当然我现在就是要问，我发现连阿台这样子的人都要去探究自己为什么要这样想，为什么我要这样做，那件事情对我的感觉是什么，连阿台都要这样想。那我就是想问阿台说，当他这样做完之后呢，就是我们诚实的去面对我们自己，去探究我们自己的时候，这样对他来讲他生成了什么，然后对他以后做事情的态度，他的改变是什么？